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娱乐新播报。大家好，王丽坤不出名的四部剧，看过一部就算是铁粉，全看过的我甘拜下风。第一，王丽坤《当铺》中饰演的是瑞云香，是一部年代情感剧。第二，王丽坤在《迷情1937》中饰演的是李梦露，是一部民国悬疑电视剧。第三，王丽坤在《告密者》中饰演的是鸽子，是一部反特悬疑剧。第四，王丽坤在《剩女的黄金时代》中饰演的是梁爽，是一部都市情感剧。